大家好，我是李医生。这两天我们接到最多的咨询呢，就是我这两天有点低烧啊，37度5、37度6，然后有点没有力气啊，甚至还有点咳嗽，我是不是就得了冠状病毒肺炎了呢？这个时候我下一步应该怎么办呢？实际上这个问题呢，大家不用太过于担心啊。这个问题我们要分两个方面来看。第一个问题呢，就是你首先你要做的就是把自己先隔离好，不管你是还是不是，那么首先把自己先隔离好，就是不要再上班了。如果你发现自己的身体出现了异常，发热啊，有点咳嗽啊，就第一个先不要上班了啊，给领导请假，说我现在出现了一些症状，需要在家里请假，在家里观察。这第一个，不要带病上班，在家里做好隔离。那么第二点呢，我们就需要自己判断一下，我这个到底是普通的感冒，还是一个流感啊，还是一个冠状病毒肺炎？根据自己的这几天的来判断一下。如果此时你的体温并没有超过38度啊，还是一个低烧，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确定一个事情，就是我这14天之内确确实实啊没有接触到过湖北武汉的人，这一点很重要。第二点，我们需要确定的就是我周围的我所接触的亲戚朋友家里这些人没有和我一样症状的，就我一个人独一份啊，这个就叫做没有聚集性发病。周围的人都是好的，就我一个人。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先按照感冒来处理一下。为什么呢？因为冠状病毒肺炎它是个传染性很强的疾病，如果你有，那么你和你接触的人很快也会有的。如果只有你一个人，其他人都没有，说明呢没有明显的传染性，你还可以再等一等。那么观察3天的时间，这3天干什么呢？去买一点感冒药吃，比如说感冒片呀，感冒胶囊啊，先吃一下。如果吃了之后体温好了，头痛都缓解了，咳嗽也好了，就没事。但是如果你吃了3天的药之后没有一点好转，还是每天的发烧，甚至更高了，然后咳嗽还是老样子，这个时候呢，你就要到医院去看了。可以到社区服务中心，可以到相关的定点医院去。去的时候呢，医生会给你做血常规，甚至都会给你做 CT， 然后根据血常规看淋巴细胞是不是降低， CT 上面是不是有肺炎，然后再决定你下一步是不是要做核酸检测来排除一下冠状病毒肺炎。如果你的 CT 完全正常，白细胞也没有太多明显的提示，并且也没有明显的接触史，没有聚集性发病，这个时候呢，可能还是会按照一般的感冒或者是流感来先给你治疗一下，不一定就给你取核酸检测的。